给熊大噻，入周一2你挂就好了。好，明天给检查。你看你在家门1楼弄久，还是也在咳。他现在是流行，流感比较凶。然后我们就说弄进你看嘛，把病医好，等过年嘛你好耍嘛，就等着好做大生噻，是吧？哎，我说咱了肯定，你看弄这咳整一趟，好好要买2到2、3千块钱啊！你给检查嘛，我觉得前天好像要比那几天好，但是还是对。那么好像就说开得出痰来了。你就是要给检查，对症下药，给做点各方面的照点片啊这些才有效，晓得不嘛？哎呀，我说我不去，我不想去啊，去了花他妈那么多钱。我说你还是去，本来啊，我说他整个医院你检查出来了，你给看是到底是噻，我检查不出来嘛。你要是去，该看的病毒一定要给他看好，好噻，给来正好嘛，大家嘛开开心心的过年，这过年了嘛，都耍起都好的。我说不想做，那我买点个吃，位置了就好吃。人家原来可帮不好钱嘛。呀，人家每次走完从小医院那边去，整一回就是一南北检查的都出来啥病嘛？弄的都入周医学嘛，全面检查一个嘛，也怕就是1-2千块钱就搞定，也要不好点钱。你走小医院去，你又该说你咳，人家就觉得你整凉了，又检查不到啥子，然后他就给你输液啊，这些都给你输的是感冒的药啊这些，所以说叫给拍点片子啊这些拍来看有哪里问题，那些们就你开药。吃了你说不定就好了，对症下药这样。你净喜欢朝那种小医院跑，净是给整些偏方这些。哎呀，我说哪里顺你？这熊大点来了，还顺。要得嘛，但是啊，我可以检查，我发觉我这个东西啊，没得你们书记来拿恼火，我也检查，要不然我就回家。人家那边户籍看是谁病单来开点用，你那边户籍你买到考生门就是钱，我就一共50-60块钱一天，你拿不下来。我往家我。再搭配裤，不是说你好严重，咳嗽啊这都分好多种，有些是热咳，然后有些是呼吸道不顺畅啊这些咳，所以弄你给检查，看下是哪方面的就好对症下药。吃住方面这你也不要担心的，我伯伯啊我老子啊这他们都在这走，然后我们就在窝边去弄点饭这些送进去嘛就是了嘛，我就在窝边住嘛，熊大嘛就在医院陪你。但打边去我就觉得麻烦，那个人家伯伯叔叔啊爹爹。没有去过麻烦了，麻烦啥都麻烦，俺房子住得下。像你们嘛，在医院里面嘛，我个人去住嘛，就当去走耍点噻。你们给检查病嘛，然后平时没事的玩家嘛，就带进去走啥子滨河路啊，这个逛会儿，看会儿路都还要热闹的，跟你说嘛。那没得你们中间不要看，还是拿点烟渣、拿点烂渣的去，都麻烦的。还你这种空调收去嘛？人家老弟说倒是对头的，我说就是麻烦了了嘛，反正你还是拿点东西拿进去。哎呀，这就走过了就看房地产去看下没人我那里。你们这搞得就像生活的很，我们家人也比较和谐啊，这些像开始我在楼上啊这些，他们都打电话说我们明天要下去嘛，喊我们下去吃中午饭，然后我就跟他说不吃了，然后有些检查病不吃饭。所以说我们检查完了以后，然后说再给他打电话再说，然后姐喊我们去耍，我说到时候你检查过了，然后我们再坐那里去耍嘛，然后我们再弄东西吃，要不然明天中午你去检查哎，一人吃的东西像嘛这些就不得行。我就喊不要整，他们就说要的，我伯伯这更激动，哎呀喊来嘛，去喊姐去耍，他说没有都热情的很，我们这家人没得啥子大嘴啊小说啊这些的。都是就像一家人我就像朋友那个，我伯伯啊，我四辈儿这些呢，我真的经常跟我四辈人出去都称兄道弟的弄你耍，弄你耍起来好耍的。你太拘束了，你可以耍起根本就不安逸，晓得不嘛？要得那么便宜的嘛，那么就没人开早，要跟你等，让别人人样了看电影，让等你，早点去嘛，小家去嘛那会儿就嘛用来整装好不买了光走嘛，鸭子嘛买了出来涮一不行，谁用了再涮一早。要得，那你让我早点睡嘛，我给把赖到整进屋头睡了，熊大还来剪视频，我都喊他不要剪了。明天早点起身，7、8点钟就起身。7、8点还没天亮就起身。
也太早了，你们快点休息嘛，我把那个咱装去。反正你还没天天要去是。嗯。